那么50-60年，其实现在呢有了很大的进展，对吧？有了很大的进展。其实呢，我们就要看，说的孩子什么时候能够听这个语言，多早，对吧？多早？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就可以看到了，说的这个做的这个研究就是出生两天，我们假设他如果已经能做的事，是不是就先天的了，对不对？就先天的了。2天，在2天的孩子。他们在这个核磁共振里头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在那个小楼，对吧？科技楼旁边那个小楼里头有一个核磁共振，在核磁共振里去做核磁，但是不是说一扫就完了，对吧？有实验设计，对吧？有实验设计。那么他的实验设计是什么呢？给两天的出生两天孩子就睡着觉，对吧？他肯定睡着觉的，听三种条件，一种条件呢就是正常的故事，对吧？正常的故事。就是故事嘛，对吧？就是讲故事，对吧？讲故事，正常的故事，正常故事呢，就像我这样语音、语调什么这些东西都有。那么还有一种条件呢，是想把这个音位，就是把这个音位或者音节把它给抹去，对吧？把它抹去，然后呢保留语调，所以呢就是啊，就这样的声音，对吧？这样的声音也让他去听。还有一种条件呢，就是把这个调给拉平了。然后呢，音节是一样的，比如我说什么话，对吧？就是这种，是吧？让他去听，对吧？让他去听。那么这三种条件，然后呢，让小孩睡着觉去听，然后呢，会发现什么，对吧？会发现什么？那么发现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第一个，这个就是他的激活很高的，实际上呢是在这个就是正常的故事的时候，然后呢拉平调的故事和把音节去掉的故事，对吧？这些呢故事呢就没有反应，对吧？就没有反应，是吧？所以呢可以说他一出生的时候已经可以听故事了，哇，太神奇了，是不是？是这样的吧？已经可以听故事了，那是不是他就是先天的呀？对吧？他就是先天的呀。所以呢，那我们就再看了，对吧？那么这个反应是在什么地方，对吧？这个反应是在什么地方？就是在这个我们说这个地方呢是初级听觉皮层啊，颞叶是初级听觉皮层，它主要加工语音，这个地方主要加工语音，它不加工语义，对吧？它不加工语义，说明什么呢？其实它听不懂故事，对不对？它听不懂故事。你想，这个刚出生两天，它怎么能听懂故事？它语义是没有的呢，对吧？它听不懂语义，但是它能够加工语音，对吧？它能够加工语音。所以呢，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已经看到了，就是出生的时候。婴儿具有什么样的能力，对吧？具有什么样的能力？他能够加工人类的语音，但是呢，他其实还听不懂那个意义，对吧？听不懂意义，他主要在颞叶，对吧？如果他真的加工这个语义的话，他会在额叶会有更多的一些激活，对吧？那么他的装置是什么？是不是他出生的时候就已经有一个装置了呢？哎，那么人们也做什么呢？就是做那种白质纤维，对吧？我们大脑的皮层里头那个细胞是有很多很多的这个纤维，对吧？来构成的，所以它会造成有一个这个网络，对吧？有一个网络。那我们最重要的加工语言的两个皮层，一个呢就是威尔尼克区，一个是布罗卡区。威尔尼克区就是我们刚才说的，就是他听语音的那个区，就是那威尔尼克区。那么布罗卡区呢，就是更多加工一些语义的东西。那么其实这两个区，对吧？这两个区在成年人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是在成年人的时候，这两个区有非常紧密的连接。这些黄的、这些绿的，就是那个纤维，就是那个神经细胞，对吧？神经细胞的纤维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左脑，这是左脑，这是右脑，有非常紧密的连接。小孩的时候，你看他这个连接也差不多在这儿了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在，但是呢，他还没有建立的完全。对吧？还没有建立完全，对吧？没有建立完全，因此呢，他需要经验。如果没有经验的话，这个网络就建不全。所以他一出生就可以接受语言的刺激，但是在语言刺激的丰富的语言刺激下，他才能够完善他这个连接，最后呢，他才形成人的这个能理解人的语言。那没有这个语言刺激，他的这个连接也形不成。我们就说过狼孩儿，记得吧？那个狼孩儿，他没有丰富的语言刺激。最后他这个连接行不成，他也不能理解人的语言，对吧？不能理解人语言。所以我们就是说呢，其实呢，现在整个科学的发展呢，其实我们可以解释
很多我们以前想问的问题，我们几千年都回答不了的问题，我们现在已经可以开始回答了，对吧？可以开始回答。所以我还是回答这个问题，这是一个科学的研究。但是呢，大家不要说哦，老师说舒老师你就在实验室里去做科学研究，其实不是这样的。科学研究不是说只是在实验室里的，我会给大家讲很多实验，就在学校，就在幼儿园里去做，对吧？但是最重要的实际上是那个思想，对吧？科学研究的思想，科学研究思想是什么？那不论是我们心理学，还有我们相关的一些学科，包括物理啊、化学啊这样的一些自然科学，其实他们最重要的，我们看到这里有三点。第一个呢，它要有一个系统的理论框架。我们做研究其实都不是简单的收集数据，我们首先要有一个理论，在这个理论指导下去收集数据，对吧？所以要有一个理论的框架。我们刚才举那个例子，就是说我们其实就是要想回答这样的问题：人脑里是不是在出生的时候就有一个语言的装置，对吧？有个语言装置，这是提出了一个很大的一个理论问题。那么我们很多很多的人想方设法去设计实验去解决这个问题。那么第二个的话呢，其实呢很重要的，其实就是我一会儿要更多的去讲控制的机制。所谓控制的机制呢，就是说要对一些实验的条件，特别你们已经都知道了，对什么变量啊，无关变量进行控制，对吧？如果不对无关变量进行控制的话，就达不到第三个，就是对象之间的因果关系，对吧？对象之间的因果关系，就是如果你，对吧，不对这个变量进行控制的话，其实呢达不到因果关系。那么因果关系怎么得到的？其实呢，我们最简单的说，就是你改变自变量，然后呢去获得它们变量之，就是这个条件之间的差异。那么像刚才我们就说，改变一种是正常的故事，一种是拉平调的，一种是这个保持调，但是呢把语音去掉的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说你可以看到说的它呢只对什么反应，不对什么反应。然后呢控制，其实刚才如果其实我后面我们还会分析，我今天就简单讲，它其实就是个贝氏内嘛，对吧？这个一个孩子他三种故事三种条件都听，所以呢他就是贝氏内，所以孩子之间的个体差异其实都被他控制掉了，都被控制掉了。好，但是这几点呢其实不是那么容易来了解的，所以我后面会举很多例子哈，会举很多例子。那么我们的科学研究的目标，对吧？科学研究目标其实呢，我们说要揭示这个因果关系。实际上呢，我们很多我们整个研究的途径，对吧？研究的这个目标，其实我们会一个呢是要对它进行描述，对吧？对一个事情，首先是要进行描述，因为你不能直接进到那因果关系来，首先对它进行描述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对它理解。然后呢要预测和控制，这四个呢实际上是我们科学研究希望能够达到的。最终我们其实要控制，对吧？要控制。那么描述的话呢，我这里举个例子，比如说儿童说谎，对吧？说谎大家都觉得说谎确实不太好哈，可是呢说谎呢现在还是个很热的研究问题，对吧？很热的研究问题。那么你要想研究这样的一个问题，一会儿也要说为什么说谎还是个挺热的一个研究问题，大家说这个不太好哈，不应该说谎，是这样。但是如果你不研究它，那你怎么样去减少说谎，或者怎么样去认识说谎，对吧？你不知道，所以必须要去研究它。那么首先我们可以对它进行描述，对吧？到底什么样的年龄的孩子开始说谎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他说谎是什么样的？说谎频率是怎么样的？他跟这个家庭学校有什么关系，对吧？然后呢我们要去描述这个，然后呢我们就想了解说谎的原因。那么我们以前一直认为说谎其实它就可能是它主要是个社会的问题，对吧？它可能和家庭有关，可能和学校，可能和社会的这些有关。其实呢在过去的，对吧，十几年里头，非常重要的一个，特别对儿童的说谎，人们研究它的认知机制，对吧？孩子什么时候能开始说谎？其实说谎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对吧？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。他要说谎，他要具备一定的认知能力，他才能说谎，对不对？以前有讲发展心理学讲过这个吧，是吧？那他有认知能力，心理理论，他必须
对吧？要对这个问题有一个基本的认知，要对别人对这个问题的理解有一个认知，他要知道别人是怎么想的，然后他才能去说谎。所以我们经常发现呢，有些孩子那说谎特别可笑，对吧？可笑极了，就你觉得就对吧，他等于就是等于睁着眼睛说瞎话的这种啊，就是一下就把他揭穿了，那说明他其实他的那个认知还不够呢，他认知还不够呢，所以他的说谎他完全不能考虑到别人来怎么看这个问题，对吧？别人来怎么看问题，所以呢对这些问题呢他都是要有很多很多认识，对吧？很多认识。那么一旦我们对这个问题有了更深入的认识以后，那我们就会预测，对吧？预测在什么样年龄阶段孩子开始说谎，对吧？开始说谎，这个说谎它的原因是什么，是怎么跟他的认知发展有关，怎么跟他的这个家庭和环境有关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如果知道这个预测因素以后，最后呢我们就会对他进行干预，对吧？进行干预。所以这样的话呢，就是整个的就是一个研究的一个链条，对吧？一个研究的链条。那么对于我们刚刚说的这些科学研究的目标来说，我们心理学，我们讲的这个多因素实验设计，我们心理学就有相应的研究方法，对吧？相应的研究方法。那么比如说观察，我们要去描述一个现象，我们其实通常是用观察的方法。那么我们要知道变量之间的关系，要去做预测，我们通常用的相关的研究。然后呢我们要找到因果关系，我们通常做的是这个实验的，对吧？实验的这个呢其实也不用更多讲了，因为你们呢其实也都知道，对吧？但是呢我们就来看说的是不是只有实验研究能够得出最好的结论，其实未必是这样的，就是各种各样的研究途径都有它存在的必要。有些研究你只能用某种研究方法，不能说所有研究都用实验，对吧？那我们就给大家来举一些例子，对吧？我们先来说观察，说观察太初级了哈，太初级了，说那个能得什么结论呢？说的那个还不屑一顾了哈。但是其实不是这样的，就在有些研究问题，我们就说研究手段方法实际上是跟问题紧密的结合在一块儿的。有些问题你只能用这种手段，而不能用其他的手段。比如说这个呢，是我给大家就讲的一个研究呢，这是我们做的，就是婴儿的口语的发声和发展，孩子什么时候开始说话，能说词儿，他这个词汇量是怎么样发展的。这个你想，如果你做六七岁的孩子还行，如果你想做从这个十个月开始做，你就做不了，你让他做的事他做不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只能用观察的方法，对吧？只能用观察的方法。那么在全世界其实人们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发现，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现象。那么这个现象当然现在还在探讨它的机理是什么，我们刚才说语言的那个发生发展，会发现孩子呢在这个十六个月左右的时候有一个爆发，对吧？有一个这个词汇的爆发的一个现象，就说在他这个之前孩子会说没有几个词儿，然后到十六个月是突然一下就是到了几百个词儿，对吧？几百个词，原来是几十个词儿，一下就到几百个词，这个爆发是怎么出来的，对吧？那么首先我们要想知道它是怎么样出来，首先我们得知道这个爆发有没有，不能说我们一观察我们就说有这个，对吧？我们呢得拿到数据，得拿到数据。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在北京啊，我们大概有一千个孩子，对吧？所以做一个研究很不容易的，大概有一千个孩子，那么做的这个数据。那么这个数据呢，其实主要呢，孩子根本没办法配合你，对吧？这是从十二个月开始，你看这是十二个月，十二个月到三十个月，对吧？十二个月到三十就是一岁到两岁多，孩子根本没法配合你啊，是吧？然后呢，我们就是用的是个家长问卷。我们呢首先呢是要做一个大的一个量表，对吧？这个量表，但是这个量表很那个什么，就是非常的要很仔细的实验设计。这个量表，对吧？我们小的孩子在十六个月以前呢，我们大概是三百多个词，到十六个月以后大概是七百多个词，要让老师要让家长去勾。可是呢你让他勾七百多个词，你想这个家长都烦死了，对吧？烦死了。所以呢我们还得做那种 counter balance， 就是说一个家长可能做几百个词的勾，然后有多少个平行家长等等等等，就是做很多设计。然后呢其实我们是每个年龄段大概是四十多个家长啊，四十多个家长，然后呢一共是从这个十二个月到三十个月。我们可以看到
你可以看到，这是16个月，可以看到在这个时候，他们的词汇量就是不超过50，不超过50。你看有的很少，有的稍微多一点，但是最多的也不超过50。但是真的到17个月，看看一下就爆发起来了，一下爆发，对吧？就是如果你这个现象都没有，你就没有数据的话，我们就只是一个概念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就是这种观察的研究也是很重要的。你把这个现象先看到了以后，描述出来以后，然后我们再去，对吧？我们再去深入的去研究。所以观察呢，其实它也是一种很重要的研究方法。看你的研究问题是什么，对吧？研究问题是什么？那么相关的研究，对吧？相关研究其实我们就要看变量之间的关系，对吧？变量之间的关系。那我就还接着说这个儿童早期语言的发展。那么早期语言发展，我们为什么要用家长问卷呢？就是我们没有那个技术，对吧？没有那个技术去用机器把那个小孩说的话的词儿给分出来。最理想的是什么呢？你把小孩的话给录出来不就行了吗？对不对？这是不是最理想的？可是问题是，你要录出来以后，你要把这些词切分开，把它变成数据。那么一个小时的说话，可能你要花3个小时才能把它录下来。所以呢，以前有人做过这个研究，都做的就是吐血，是吧？吐血，没有办法。而且呢，你很多人就做很少的孩子，对吧？就10几个孩子、20个孩子，甚至有的就做一个孩子，把他全天的话都记录下来，然后去把它去分析。为什么呢？太大的工作量了。那么后来呢，在前些年呢，就是开始呢，在美国他们发现了一个叫 Lina 的一个技术。这个技术的话呢，其实就是什么呢？就像咱们的那个录音笔似的，给小孩带一个录音笔这样的，然后就让他一醒了，天天都带着，从一睁眼到晚上睡觉，天天都带着，然后大量的语料记录下来。那么这个语料记录下来以后呢，他是用计算机软件对这个词进行切分，所以这样的话呢，就是非常好了。那他这样就可以做大样本的东西了。那么到底这个孩子语言有的人发展的好，有的人发展差，和什么有关呢？其实就在我们的这个研究里，我们做了一个最最初步的一个分析，我们发现跟家长的教育程度有关，对吧？跟家长教育程度有关。那么家长教育程度有关，可是家长教育程度是什么东西呢？说难道就多上学，你的孩子就发语言发展的好？实质是什么呢？那么这个呢，其实我们就没法研究了，对吧？我们没法研究了。那么这个国外呢，他们就做了一个研究，做了研究呢，他就发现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是从2个月到48个月，对吧？2个月到48个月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两条曲线，对吧？两条曲线，其实呢，这个纵坐标呢，就是那个孩子的词汇量，就是孩子每天的这个词汇量，每天的词汇量有多少，对吧？有多少？那么这两条线呢，实际上是家长说话的那个量，所以他那个小录音笔呢，他可以把一天所有的话都录下来，对吧？他只要他带着，所以他旁边的人，其他他妈父母说的话，他自己说的话，其他小孩说的话都能录下来，而且他能区分开。那就发现呢，就是说这些孩子，就是发展的语言比较丰富的这些孩子，口语词汇量比较大的孩子，实际上呢，他的爸爸妈妈也爱说话，特别是他妈妈，就抚养人妈妈爱说话。这个呢，发展的词汇量比较小的这些孩子，他的妈妈也比较不爱说话，对吧？也不爱说话。所以呢，说话多就是母亲，主要是母亲的说话多和说话少，对孩子的语言发展有重要的影响，有重要影响。那么母亲为什么爱说话，为什么不爱说话呢？对不对？是不是就是你的性格怎么样呢？对不对？然后他还做了一个研究，就再看一下，又看回去，我们就说所谓教育程度，对吧？所谓教育程度，因为我们其实也发现，哎，教育程度其实很有，母亲教育程度很有关系。他这个呢，其实你看，这个呢，实际上是高中，对吧？高中的就是主体是高中毕业的这个母亲，这个呢是这个大学生的母亲，对吧？大学生的母亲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是他们每天说的话，对吧？每天说的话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就是大学毕业的这些母亲，平均起来呢，说话稍微多一点，对吧？稍微多点。所以呢，就是说这个教育程度和他多说话还是有关系的，不光是一个，当然不完全的关系哈。其实你看，
这个教育程度高的他其实也有一些不太爱说话的，对吧？不太爱说话。那么像这样的一些，就是其实他也是一些相关呐、啊，一些这个一些平均数啊，他用一些很简单的数据去说明一些问题，对吧？去说明一些问题。但是呢，这个呢，应该说不是我们这个课的重点。我们这个课的重点就是第三部分，就是实验研究，对吧？实验研究我们是要得到因果关系，对吧？得到因果关系。那么要得到因果关系，最重要的实际上是要操作或者改变那个变量。那么我们下面就举一个例子。好，我想大家来看看这个，看看这三句话有什么有什么意思，有什么问题？看看这三句话，第三句有问题，对不对？第三句有问题，它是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啊？语义的问题，很非常好哈！我非常希望就是我们同学就赶紧就给我把这个答案，非常好的答案，语义的问题，对吧？这个火车，对吧？它不太可能是酸的，对不对？语义，对吧？语义，那么那其实我们都知道，对吧？这个语义特征，对吧？就是它某一个，对吧？它我们这个讲认知心理学语义特征，对吧？它什么样的东西，它属什么类别，然后它有什么样的语义特征。这个语义特征是不对的，对吧？是不对的。那么我们来看它的实验设计是什么。是这样呢，刚才那三个条件它是这样的实验设计。实验设计，那么我们与刚才我们看第一个条件和第二条件好像没有差别，有差别吗？没有差别。但是现在你们看看它这个第二条件，它叫做世界知识的违反。为什么管它叫世界知识违反？实际上呢，啊，听过哈，这个实验是吧？就是荷兰，这是在荷兰做的。荷兰的火车没有白的，对吧？没有白的。所以呢，对荷兰人来说的话，它就是一个世界知识的违反。这要在其他的国家做就不行了，对吧？就不行了。只有在他们的国家做是行的。但是呢，这篇文章就发在 Science 上，对吧？发在 Science 上，就是这么一个很简单的实验设计。一个条件是语义违反，一个条件是世界知识违反，一个条件是正确的。那么利用的是什么？你们都学过 ERP N400， 对不对？如果语义违反，就会引起一个更大的 N400 波，大家都知道，对不对？那么在他之前，从来没有人提过这样的问题，说的除了语义违反以外，世界知识违反是不是也会引发一个 N400 波？是不是引发一个同样的 N400 波，还是一个不一样的 N400 波？在他之前从来没有人提过这样的问题，所以呢，他就占了先，对吧？占先，他就提了这样的问题，而且他做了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实验设计。那么我们后面还会讨论这个实验设计。